应该这个双座啊，就是假夫座，就是或者是半假夫座也可以。然后第二法的话呢，就是你这个娘叔呢坐这个灯影，就是坐灯影的时候呢，应该就是右手在上面，左手在下面，就是然后两个拇指呢接住，放在这个膝下。第三个呢，就是整个这个脊椎的话呢，就是正直啊，就不能呢就是弯弯曲曲啊，应该也并不能呢就是往这个后仰。然后第四个的话呢，就是这个颈部啊，就是、稍微就是往前俯啊，就是也不能就是往后，也不能就是左右都这个歪，就是应该往稍微呢就是往前俯。然后第五个的话呢，就是肩臂的话呢，就是后胀，就是或者说是竖胀。第六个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双目呢直视鼻尖。第七个呢，就是舌头地上上来，你要入座的时候呢，先就是在你的这个舒适的坐垫上呢做一个披露气法，然后心呢就是完全的这个放下来，稍微就是坐一会儿。就是右手的做那个金刚圈，这个右手呢就是压着这个大腿的动着的，就是那种动脉，然后压着那个大腿的梗。左手的话呢就是什么三股金刚树一呢，就是压着这个左臂以后的话呢，就是从那个右鼻孔当中呢就是出这个三次气啊，出三次气的时候呢，我们这个心里面呢就是观相啊，就是从无始以来，就是其他一切众生，尤其是尘心为主这个塑造的一切罪业的话呢，就是以那个白色的这种气体的形象呢，就是往外排出，出这个三次气。这的话呢，这个左手呢就是做那个金刚拳，也是压这个大腿的根，然后从右手呢可以说压住这个右臂，从左鼻孔当中的出三次各气，心里面观想啊，从无始以来，自他一切众生呢，就是以这贪心为主的所做的一切罪业呢，以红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全部往外排出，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双速度这个做金刚拳，压在大腿的个从两鼻孔当中啊，同时呢出这个三次勾气，出三次勾气的时候，心里面也是观想啊，就是自他一切众生从无始以来，以这个痴心为主而塑造的一切罪业呢，以黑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往外这个排出，就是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就开始念的字母啊，还有这个缘起咒啊，以诸佛菩萨的这个三金刚的这种语言呢，就是融入你的这个心啊，获得这种价值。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热热乐乐一一五五啊嘎坎嘎坎啊扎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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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嘎坎嘎坎啊扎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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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ang bada ma khamana soha Om ye dama hita chabava hitan tekhen tathangato Haya ande tekhen chayo nuroda Yang bada ma khamana soha然后呢，就是为呢，就是你以天边无际的一切众生，让他们获得圆满正等具足的果位，让真正的这个菩提心呢，就是发起来。
南无那是南无观世喇嘛耶当观主所南无当即求当把佛根登拉达当主持给别将僧者南无那是南无观世喇嘛耶当观主所南无当即求当把佛根登拉达当主持给别将僧者南无那是南无观世喇嘛耶当观主所南无大当主持给别家僧者大当大义僧者那么一念当即应罢了应不了西方当年的将尊重的僧者中大当大义僧者那么一念当即应罢了应不了西方当年的将尊重的僧者中大当大义僧者那么一念当即在自己的这个前面的这个上面虚空当中啊，就是大概一尺高的地方呢，应该就是个前板这个莲花上面呢，就是这个狮子宝座上，将自己的这个上师呢，就是观想，在这个上师面前的话呢，你就这个一心一意的开始祈祷，就心里面像就是就是十方诸佛菩萨的智慧众体啊，根本上师如意宝，您一定要垂念我，加持我。让我的这个信融入佛法，让我的这个修行佛法呢，就是圆满成果，所有的密乱分别心呢，就是全部迁出，获得这个无常的证悟。这些经解呢，像上师一样，就一定要在我的这个消息当中呢，让这个升起来。然后呢，就是以无比的这个恭敬心呢，就是一直这样这个祈祷，要求就是念那个上师的这个祈祷文呢，一般来讲念21遍，就是你非常强烈的这个信心来合掌，就是。前面就是观想上师，就是在他面前一直这样念。我们先说在这面前跟词，然后对接成那边来嘛。你们本座将老所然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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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先说在这面前跟词，然后。对接成那边来嘛，你们本座将老所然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念完的衣服的话呢，就上师呢就是融入这个光啊，光呢就是融入了自己的这个身体，然后上师的这种智慧和自己的这个心呢，就是变成这个无二无别。然后在这样的这个境界当中呢，就是安住，不跟随这个一切的分别念，也不执着现在的这种心识，也不呢就是引起就是未来的各种这个一些这个分别的事情呢，就是什么都不执着，就这样的境界当中呢，安住就是。今天开始讲就是端出单着，恶舍难夺啊，就是第二个问题，就是宗旨当中这样说的，即舍身法系无边欢乐隐，何故如反系闪掉当苦隐？意思就是说呢，就我们很多人为什么就是对这个无边欢喜的意呢？就是欢喜的意呢，就是殊胜的佛法。啊，就是为什么涉及这个无边欢喜殊胜的这个无边欢喜之因的殊胜这个佛法，而偏偏乐于什么呢？乐于这个散乱啊、沉掉啊，以及这个世间的各种各样长歌跳舞做一些世间八法的这个说舍啊，就为什么世界上啊成千上万个这么多的这个人呢，真的是对自己的这个今舍，对这个来舍。端出轮回当中的一切痛苦根本的殊胜
这个佛法啊，就是佛陀给我们啊开示的这个三藏十二部的这些教言呢，就是为什么没有人这个好好的这个行持啊？很多人呢啊，就是这个心其所然啊，就没有啊，就像是恶狗面前放那个绿草一样的，就一听到这个文思修行的时候呢，就是有些人都没有什么这个啊兴趣啊，就没有什么兴趣。其实真正的这个佛法呢，它是这个除散、众散、末散，也就是说，在三个时分当中呢，就是都是这个三秒的。比如说最初的话，我们自相续当中呢，就是让这个升起信心的这种三秒啊，就是让升起生信心的三秒。那么中间呢，就是端出就是自相续当中的一切分别念的这个三秒，最后呢啊，在这个相续里面让升起解脱智慧的这个三秒。因此呢，就像这个随念三宝经里面所讲的那样，就是初中目都是这个善妙的。这样的这种佛法呢，应该说是通过这个文思修行呢，就是可以这个获得的。那么这个佛法呢，就是在世界上是能遣除我们众生的心理的疾病，能遣除我们生生世世当中的各种恐怖啊、灾难啊、祸害啊，以及这个不顺就不顺心的一切这个事情呢，就是依靠这个佛法的力量，佛法的这个加持呢，就是可以遣掉的。可是呢，我们这个很多人呢，就是对这个佛法方面呢，就是没有这个兴趣的是相当多的。所以说呢，我想是我们每一个人呢、就是应该在这个寄生当中获得了这样的佛法，遇到了这样的这个教言呢，这就是多生累劫的多生累劫当中的一个积累这个善啊，就是积累这个资粮的这个果报，就是所以大家呢应该就是值得珍惜，应该呢就是升起这个无比的这个欢喜心。其实这个佛法呢，真的是在我们相续当中，这个如果升起的话呢，很多的这种恐怖啊、困难啊、折磨、痛苦等等，都是依靠佛法的这种威力来可以这个迁出的。你们很多人呢、就是就像一像就是就是在这个生活当中的话呢，就是有各种各样的这种这个困难，但是确实是这个依靠佛法呢，不是我们来世的这个对生生世世的轮回的这个大问题这个解决啊，就是仅仅是从精神上面来讲呢，就精神上的力量啊，就精神当中精神上的这种力量呢，就是任何一个药物和任何一个教研呢，就没办法这个与之相比。所以呢大家也应该就是从内心当中应该就是知道是这个佛法都是一切安乐这个因，应该值得这个欢喜这个佛法啊，哪里有文思修行，哪里有这个将近说法呢，自己应该就是欢喜荣耀，就一定要就是积极参与，就是这是很重要的。那么世界上就为什么就那么多的这个人呢、就是对诸圣这个佛法呢，就是没有这个兴趣，反而呢，就是
对这个事件的各种，比如说这个身体呢，就是这个杀生啊、偷盗啊等等，就是做很多这个不如法的这个事情。然后语言呢，就是说俄语、契语、尼简语等，就是做各种这个无稽之谈呢，就是我们平时这个闲聊的时候呢，就是很多人的就是说一些这个无关紧要的这个语言，就是没完没了的。然后心里面呢，就是也是这个就是起心动念，就是经常呢，就是想着各种各样的这个乱七八糟的这个事情。而且这个申克一呢，就是因为不可能的这个原因啊，平时的我们这个所作所为呢，就经常做一些这个没有意义的事情啊。世界上的很多人呢，就是沉迷在一些美酒啊、美女啊，以及这个歌舞啊，或者说是这个世界的什么这个大麻将啊、大牌啊等等等，就是在这个无数的这个人呢，就是全部试着把自己的这个时光全部就是费在这样的一种这个状态当中。那这是这个合不合理呢？就是绝对是这个不合理。合理的。第三个问题呢，就是想端出那个情理难度啊，就是自情理难度。那么这个将律所和光所就是分两个方面来讲的。第一个是这个律所啊，无拘居住原，则理命自主，自他平等观，勤修自他患。他这里呢，就是说这个就已经整个下面就是端出这个自情理难度的这个教言呢，就是概括而言的。我们大家都知道，如果我们在这个修行过程当中呢，就自己认为就自己一点这种这个理气、勇气、一点精神都没有的话呢，那所谓的这个修行呢，绝对是不可能这个成功的啊，就绝对不可能这个成功的。所以呢，首先在这里呢，就是加心、增心、慧心，就是从三个方面呢，就是要求让我们这个心修持这个就是正法，就是精进的这种这个修持正法。那么首先它的这个加心呢，大家知道这个精进的这个加心呢，就是有盔甲精进，披上这个精进盔甲，还有呢就是加心精进，就是就讲两种。那么第一个呢就是说所谓的这个无趣啊，就无趣呢我们大家都会明白，就是在这个修行任何一个法呢，就自己不能这个怯弱。如果太怯弱的话呢，那别说这个修行佛法就获得这个佛果啊，就连我们实践的一个简单的这个事情呢，也是就是根本没有办法这个完成的啊，就是根本没有办法完成的。所以呢就是叫做这个无趣，就是配上这个扩甲这个精进。然后第二个呢就是叫这个具足助愿。具足助愿呢，就是有这个四种助愿，就是我们下文当中呢，就是会讲的这个行解，还有呢就是自信、欢喜、这个放弃啊，就是放弃有四种助愿。这个四种助愿呢就是应该说是这个这个
驾心进京啊，就是驾心进京的。所以一般来讲，就是古代这个有些国王啊，就是他这个出征的时候呢，就是他有这个居住四种这个部队啊，啊，就是居住四种部队，有了这个配上扩家，然后居住这个四种部队，然后就是对这个对方呢，就是进行迎战的时候呢，就是会这个获得胜利的。同样的道理，就是我们要对这个烦恼，对这个难度呢，就是进行交战的过程当中呢，首先自己不能这个屈辱啊，就是一定要有这种这个勇气啊啊，就自己应该这样想。所有的这些这个诸佛菩萨也是一切都是这个凡夫人变来的，他们都可以修持而获得成就的话呢，我为什么不能修持？所有的高僧大德都能修行的话呢，那我为什么不能修行？就自己应该有这样的一种这个勇气，具足这个下面的这种四种因缘之后呢，就是彻离，就是他这里的这个彻离呢，就是说依靠这个真知真念来，然后这个护持去世啊，就是护持去世呢，就是叫做这个彻离。然后临自主的话呢，通过上面的在这个几种教言呢，通过这个上面的在几种教言呢，令自己的这个自性呢，就是获得自在啊。因为我们现在很多人呢，就是在修行过程当中，就是根本呢、啊，就是自己呢，就是没有办法这个获得这个自在的啊、就一定要就是到了一定的时候呢，就是这个修了真正的这个正法以后啊，就自己的心就是自然而然，就是自自然然就是获得这种这个自在，应该说是以通过精进啊、真知正念呢、啊，就是自行呢，就是让这个获得这个自在，通过这种方式来就是修这个下面在我们讲第八品的时候所修的这个自他平等啊，就是自己和一切众生呢，就是在这个本体上是这个平等的，应该就是心持这个平等观，然后这个众生的这种痛苦自己接受，自己的快乐呢，就是就给这个众生啊，就是给众生这样的这个就是修这个自他交换啊，就修自他交换。像光速呢，就是分两个方面。首先第一个呢，就是思维这个因无有能力而这个懈怠之对治，就是我们要这个对
对治这个懈怠，就是对治这个怎么样这个对治懈怠，要修行这个对治法。那么这里呢，就是也是自己觉得是我没有能力啊，我肯定不能成佛啊，这样的想法和修行呢，就是不合理的，就是下面就要端出这样的这个思啊，就是端出这样的思想。不应自佩，却为我不能觉。如来是以这如此真实言，所有文盲讽，如是诸同取，若法尽尽力，贤真无常觉。那么这里就是说呢，就是这个我们呢，就是绝对不应该就是作为啊，我现在这样这个特别可怜的人呐，没有智慧的人呐，没有精进的人呐，没有这个境界的人，怎么会是能获得这个成就啊？不要说是这个佛果，连一个阿罗汉的果位的，我都根本没办法的，就是自己侵辱自己，自己侵辱自己，这是这个不合理的。为什么这个不合理呢？因为我们的很多的这个事情呢、啊，就是依靠自己的这个精进和依靠自己的这种力量而这个成功的，这是任何一件事情也是这样的。其实我们现在实践当中，不说这个佛法里面呢、啊，实践法当中很多的这个成功人呢、啊，也实际。他的智慧是不一定是很高的，他的能力呢不一定很强的，但是呢有一颗这个心理的这种力量啊，就这个是可能比别人要强一点，所以他愿意做，他敢做，这样子会有一定的这个成功，就是有一定的这个成功。所以我们修行人也是这样的啊，所有的这个人，不管是你是什么样的根基啊，什么样的这种这个戒心的人，大家就前往的，不要觉得是啊，我现在这一辈子都是没有希望，这不过是当一个出家人而已的，什么时候死就是吧，就不要有这样的这种特别脆弱的这个心态，就是这是对修行当中的一大这个障碍，就是一大这个障碍。如果我们真的这个精进的话呢，就是很快的时间当中就是获得这个成就，也并不是没有机会的。所以我们在这里呢，千万不能就是自己就把自己呢，就是当做这个无有能力的这种人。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如来呢，就是我们在这个大乘世界当中，是如来呢，就是唯一的这个就真实于这啊，就是真实于这。那么他呢，就是做的一点就是这个妄语都不会有的，就像十念论当中所讲的那样啊，就是因为佛陀呢，就是他已经断了就是一切的这种这个无明烦恼障碍，所以呢，就是说妄语的这种印呢，就是绝对是不会有的。所以说呢，就是佛陀这个说的是完全是这个，也可以说千真万确的啊，就金刚经里面也是说是。
是这个如来呢，就是这个就是真语者、实语者、如语者，然后这个不弃什么者、不诳语者、不异语者，所以真正的这个如来的这个语言呢，就是具足这五种这个特点呢。因此说呢，就是我们这个佛陀的这种这个教言呢，就是金刚语呢，就是不得不这个信任。佛陀呢，就是佛无不是什么这个佛无不是语，智慧什么就是不可量，就是佛无不是语，智慧不可量，就是《法华经》里面也是这样讲的。因此我想呢，我们就是一定要就是相信这个如来的这个教言。那么如来是这么说的呢，如来在有关这个妙毕清净为主的一切经典当中呢，都是这样讲的。人世间当中的所有的这些众生呢，包括一些这个什么这个就是蚊子啊，就是一些这个盲虫啊，就是蜜蜂啊，以及呢就我们世间当中的老虎、豺狼、狮子，以及什么这个狐狸、龟犬等，就是一切这些众生呢，都是具有这个如来藏，都是让这个获得这个成就的啊，就是都是如果这个境界，如果他这个发心境界的意思呢，就是这个发心境界的意思呢，就是有其他的一些讲义里面呢，就是这样这个不摄取这个菩提心，或者是不摄取这种这个德行的情况下呢，都会就是让这个真的无上圆满真等觉的过位。所以说呢，我们这个众生呢，就是都有这个获得成就的一种这个机会。因此我们呢，应该要这个像就是众生都，你看我们这个除了我们以外的世间当中的这些旁生者，是有通过不同这个途径呢，都有这个获得成就的机会的话呢，那么我们就更不用说了，应该大家这样想。凡我甚为人，明辨密与海，心思若不废，何故不正觉？那么何况说是这个我呢，就是作为这个人呢，而且这个人呢，就是也能这个辨别是非、辨别善恶，就是跟这些帮圣相比较起来的话呢，我们还是可以这个守戒律，可以听说这个佛法，然后发出离心、发菩提心。虽然我们修的不是很好的，但是跟其他的一些这个蚊子啊、苍蝇呢，以及这个恶狗相比较起来的话呢，那么我们自己呢，就是应该说是跟这些就是比较起来，就是还是有一些这个优越性，就我们也应该看的。所以我们的这个心慈佛法的这种精神，这样子没有这个失去的话呢，怎么不会这个获得这个真等觉果位呢？一定会是获得这个真等觉果位，因为我们一切众生呢，都这个具有这个如来藏德相啊，就是《涅槃经》当中也是这样讲的，具有这个如来藏。其实所谓的这种如来藏这个佛性呢，应该就是分两种的，就是一种这个佛性呢，就是叫做是自性住佛性；一种佛性呢，就是叫做是这个修增长这个佛性啊。那么自性住佛性的话呢，
每一个这个众生的这个性的本性就叫做是自性诸佛性的。那么这样的这种佛性呢，每一个人来有的啊，就每一个人应该有的。所以有些人呢，就从来没有听过一些佛教，尤其是大乘佛教的一些教也没有听过的人呢，那么终身都是佛的话，为什么有烦恼？为什么有无明呢？当然我们终身都是佛呢，就从自性诸佛性的角度来讲是终身都是佛的，而修这个修增长佛性的角度来讲呢，终身并不是佛的。因为修增长佛性的话呢，通过这个他的这个智慧牵出我们相续当中的烦恼障和挫折障，最后呢就是真正现前真正觉的过位的时候，才叫做是这个佛陀啊，就是才叫做这个佛陀。那么这样的这个如来藏的这个德行呢，其实每一个众生呢都会这个记住的。比如说我们这个报信论当中呢，就是也是这样这个说的，就是说是这个佛身呢就是楞严果，真就是真如呢就是无别果，然后举种助众生啊，居中故众生，恒举如来藏，就是这是摩诃仁波切在这个如来藏四合论当中也是就是详细的这个做过解释。意思就是说呢，我们一切众生是具有如来藏，为什么呢？就是具有这个有三种这个理由啊，就是第一个是依靠这个众生呢，就是可以能现现佛的身体；第二个这个原因呢，因为一切众生与这个真如的这个本性呢，就是万无别；第三个这个原因呢，就是说我们的这个宗僧呢具有这个成佛的这种重心，就是这就是非常这个强有力的，就是三大这个理由啊。依靠这三大理由呢，我们就是可以了解啊，就是了解呢，就是一切众生都可以这个获得圆满正等觉果位。Om Bandhangara Banasadardham